是，我再等一下，我先录个屏。我现在其实是在 recording， 就是我已经把设备架好了，然后也已经 roll 了，然后我们先来聊个五分钟的，作为第一期上线视频吧。我会把你这个录屏的这个也那个什么，也放在到时候的画面里，就是你说的话我也会录下来，然后就是咱俩在对话。虽然你现在是在隔离中，然后我觉得先也不妨碍先录一期视频，就是。不用讲，我觉得就是聊一下，就是刚才路上说的那个。我觉得今天主要其实就是，聊一下那个，就是天热，就是白天，尤其是白天最好不要开空调这件事儿。因为其实今天特别的闷热，就是上海昨天吧进入梅雨季了，然后整个就感觉没有办法透过来气儿，然后我也给我的鱼放了加氧棒，就是，但是我觉得出汗这件事儿是一个特别好的事儿，就是人本来就是要出汗的，就包括今天中午，我同事请我去吃，那个串一样，我就说，尤其是在这种闷热下雨的天气，人会特别想吃辣的东西，就是火锅串辣的东西，你会特别想吃，是因为你的身体需要你吃这些东西来排汗，帮助你排汗，因为你的身体太湿了。要么为什么很多人都会选择去，拔罐也好，还是刮痧也好，疏通经络也好，这些都是外界的力量。我没有说它不能帮助你做这些事儿，但是其实我们都忽略了一个主动的让身体去适应这个潮湿的环境的一种方式，就是出汗，尤其是白天出太阳的时候，最好就是到外面晒晒太阳。有人说啊，晒太阳会得皮肤癌。你晒的多了，大中午12点、2点去晒，你当然是有可能晒的，物极必反嘛。那你晒的多了，肯定都是会有这种问题的。但是，前提是，你就是每天还是要让自己去晒太阳，就像一棵植物，就是你跟植物去学就知道了。植物不浇水啊，这个已经蔫了。植物不浇水，它就会蔫儿，但是你浇多了它也会被淹死。然后最重要的是它要晒太阳。我们跟植物学就知道了，为什么我们现在大部分的人都有，尤其是办公室的这些人都会有问题，是太湿。你去拔罐也好，或者你有肥胖的问题，别人都会说你是湿气太重。就我坐在这儿也会一直出汗，但是我觉得这种出汗是特别好的，因为它真的就是在排湿，就是你身体里头太多的潮气湿气了，你就是需要让自己出汗。很多人会选择去运动，但是是在空调房里运动。你不觉得我在这个房间里不开空调，我坐在这儿，我就跟运动的人其实效果是一样的，他都是在出汗开始。然后我们就会选择开空调，然后浪费能源，然后浪费精力，达到你其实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关掉你的空调，然后你就排湿了。就是我觉得自然界都是有它自己一个平衡方式的，只是我们太常用外界的干预去干预这些原本很简单的事情，我们都习惯用我们所谓的智能去干预我们的身体。其实我们的身体是最智慧的，就是你就静静的听你的身体的需要，你渴了你会想要喝水，你饿了你要吃饭，一样的，就是我们现在都会说，哎呀，一日三餐，然后三餐要吃个倒金字塔，什么早餐吃多，早餐吃好，中午吃多，下午吃少，都是别人告诉你的。因为这是每一种工作性质是不一样的，就是以前都是农民的时候，很多地方是吃两顿饭的，就是因为他出门之前吃一顿，回家以后吃一顿，他中午没有办法吃。然后现在大家都坐办公室了，早上大家有很多，尤其是朝九晚五的这群白领，大家更有时间一大早去吃一顿丰盛的早餐，然后说元气满满的早餐，然后中午跟同事就一个小时吃饭时间，所以你会选择一些附近的简餐吃。然后晚上呢，大家有了很多时间，所以晚上吃非常的丰盛。但是我们都知道这样不好，所以有些人意识到了，就说晚上要吃少，但是我们的聚会大部分发生的都还是在晚上。所以
其实就听听你自己的身体的需求就好，而不是别人告诉你你到点了你该吃饭了，而是你饿了你就是要吃，但是吃饱了就停就好了。我们现在就是胡吃海塞吃特别快，然后其实早就已经饱了，但是我们还在吃，因为我们都知道身体需要大概十五分钟去接受那个饱的信号嘛，那你就慢慢吃，吃到自己饱就不要吃了就好。然后但凡你饿了，虽然不是饭点，那你就吃点东西就好了，就是听听自己的声音就好，渴了喝水。我们不需要饮料，就我们其实就只需要水，干净的水而已，就是这就是所谓的养生吧，它其实就是最自然的方式，就是自然界有的，我们人工干预制造出来的东西都特别的不自然，我们都是在用这些东西摧残自己的身体以后，再选择更加极端或者是智能的方式，更加费钱的方式可以说是，然后去让自己回到那个所谓的平衡，其实是我们自己打破了平衡，然后又想回到这个平衡而已。就是其实就是因为我现在的唯一的感受就是太热了，就是一直在出汗，因为我也是湿气很重的那种，胖子都是湿气很重，就是喝太多饮料，我也是喝太多饮料，然后我也在戒，就是所以我知道所有人的痛苦是什么，就是尽量啊，我是说就是尽量就是戒掉饮料，然后喝干净的水，吃干净的饭，饿了吃饭，渴了喝水，然后热的时候就出汗就好了，排汗就真的排汗。但是我现在也是白天我尽量都是在没有空调，因为今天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日子，今天我在公司最后一天，所以我现在就是自由了，今天下班以后我就自由了，然后我也打算开始做自己的媒体平台，因为我觉得我很爱说话，然后我也需要表达我自己，然后我也会每天，我也不知道是不是会每天分享一个或者是几天分享一个，我不知道，就是只要我想分享了我就会把它记录下来，因为我以前选择写文章在公众号，但是我觉得我自己本来就不是一个爱看书的人，然后还要去写文章有一点牵强，因为它比较慢，但是我说话就会比较快，思想会更快，所以我觉得我很多时候我写字儿打字儿是跟不上我的想法的，但是说话嘛就是勉强可以跟上，因为说话会更快，我觉得现代人也更会接受这种快速接受学习的方式，所以我觉得就是一个探讨。今天最后一天上班，然后我决定开始做一个自媒体人，也许是早就应该开始了，但是我终于今天决定开始做这件事儿。我觉得什么时候做都不晚，虽然很多做自媒体的人都是年轻妹子或者怎样，但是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表达自己想法的权利和义务，就是你只要开心就好，这就是我现在很开心在做的一件事。你没有音谱是吧？我自己一个人一直在说。我觉得先把我想说的说完。等一下。我不知道我会不会录下来你的声音，因为我现在是戴的耳机，然后你的声音会在我耳机里，我录屏我不知道我能不能录下来你的声音，所以我是应该开功放还是应该什么？哦，先这样吧，你先说吧，你也可以说，然后但是如果录不上那就只能怪录不上，下一次我就注意就好了，好吧，你可以说。不一定啊，不知道， who knows， 来吧你说吧，你可以我没有啊，你说吧，反正已经九分多钟了，我觉得这个视频就尽量差不多保证在十分钟以内吧，下一次给你说话的机会好了，这次你就光出一个镜，然后以后这个节目会是一个两人对话的节目，就是我还是会给他大概10%的台词机会，虽然我很喜欢说话，但是我还就是对你是个捧哏，就是我是一个无所谓了，你是个哏，对对对，然后我觉得其实就是一个聊天节目，但是是我聊他听比较多的一个节目，就是谁爱说话谁说的多比较
我觉得，但是我很民主的，就是你有要表达的东西，我是绝对尊重你们的想法的。然后我今天最主要的一个目的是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